那我们来讲解一下小边座的部分哈。这个就是我们回转你的小边座了哈。那小边座它里面构成的形式就是这个叫我们现在这一块大块的叫小边座外座，然后这里面这个就是小边轴，轴心的轴，然后它这边有一个外盖那这个外盖的比较我们正式的名字叫盲眼塞盲眼塞，然后这个要怎么换呢现在我们就是要把盲眼塞挖开然后再检查里面的轴承油封状况来，那我们现在拆开它了来拆开那这个轴承的状况里面的还是有牛油还算不错那比较糟的状况是拆开里面都是土啦，泥土或是说里面都有水汽。那目前感觉这状况是良好的，但是为了预防它未来会损坏，那顺便是把材料挖出来之后做那个轴承跟油封的那个材料建档那所以我们还是会等一下会把它依序把它挖开做检查，也跟大家分享那这要怎么拆呢这边会有一个 C 型扣环C 型扣环夹开轴心敲下去，然后就露出来这样这没有什么难度啦，这你哪要简单机械应该都会。那你如果是自己的车子你不一定要自己拆但是你要懂，然后请别人帮你处理，这样比较快，还是请专业的处理啦你较新手啦，你一寡钱互人谈其实讲人讲伊袂晓，你就讲我会晓，我教你我教你安怎用安尼看免较忝啦然后我们就准备把它拆开。那通常呢，我们这个让你说那个到底我们要去检查它有没有坏，就不是你就是要把小边座外盖这个外盖掀开，两个螺丝掀开，外盖掀开才能去检查里面油封状况了那建议就是说，如果做水田的话，你就时常要去检查。那如果你是做干的话这未必说要时常检查，但是当你觉得你的回转你转的不顺畅，会有异音的时候，你就一定要先拆开看是不是里面已经刨土进去了这很重要这非常重要不然的话，这坏掉的话小则就是轴承油封坏，大则轴心损坏，然后致使这个整个刀管整个掉下来都有可能掉下来之后那边大头就折到那坏的程度就通常这样修理起来，刀管只要有掉下来的机会，维修费都是破万让您知道一下，你就知道说预先的保养是一件很重要的事。那外汇车呢进来，无论怎样，几乎我都跟客人说，这边的轴跟油封要换，因为如果这边坏掉的话，你不知道开没多久，你真的运气不好，开没多久，整个刀轴掉下来，你不要说你拿1万块要出来修也有可能有没零件让你能修得到第三个意思，我当下讲这个轴也没有，这外座也没有，因为都破坏掉坏了嘛。像我们现在在没坏的过程当中，我们就是换轴承油封，很简单。问题是你把轴承油封全部开坏，刨土进去，把轴搞坏了连外座都用坏了，轴座油封位置的空拢歪去还没他修理，这就跟人拢贵。你讲要贵吹无但是就是讲买时当个叫车床车一堆起来，你就爱开做这钱这就是安尼啦所以说预防很重要这个是我们现在好，那我们现在等一下再把它夹开，再继续讲下去。那现在如果要把座体跟轴分开就得要用拔镐还要安尼拔开啦那你的你没这工具就去跟汽车保养厂借一下或者说请他们帮你分解，然后请他们叫轴承或油分我们现在把它拔开那我们现在拔开了第一时间给你们看状况这个
里面的铲状哈，那个油封内存哦，已经刨土进去了哦，油封内存了，这个哈，这不拆不行了，哦，已经在干烧了，有没有看到？哦，这油封框的位置，哦，已经在干烧了啊，哦，这油封位啊，哦，那通常的是哦，外存内外哈，我们轴心跟座体之间夹缝里面会刨土进去，刨杂草进去，哦，致使轻者哦油封损坏，轴承刨土。重则里面卷草、卷铁丝，哦，直接把轴心跟座体直接撑炸开，这是我们台湾最常见损坏的方式，那这边就是有油封的油封框，这是油封体哦，那个叫合体油封，再来就是里面还有一颗轴承，然后我现在就一一的分解好，那我们初步简单就是用2只螺把我们现在就把油封纯油封的框内框的部分挖出来了它是卡在这里的这个我们叫做合体油封了会有一个框然后这个是油封本体然后我们就拆起来了，然后它们这个是两块会结合在一起的这个2块会结合在一起，然后座跟轴心分别在这油封这边做旋转，然后我们看到这里面的旋转位已经刨土进去，在干磨了，你知道吗？这无偌久的修理别了，就是刨土进去，所以这油封确定是就是挂掉了这都刨土进去的这就油封。在下一阶段就是虽然这轴承还好的有些轴承挖起来我们会看到里面整个是刨土进去转都转不动不是轴承转，而是轴心在转。变成说轴在转，它的座体轴心在转什么状况都有现在我们就是把细型空环夹开，轴承撬出来，大致上就把我们轴承跟油封要换的位置就全部处理起来了。然后最后装的过程我就不说了，因为这个就是颠倒顺序装，但我等一下给你们大概看一下轴承油封新的是长什么模样。最后我们来讲一下这个就是我们新的合体油封我们打开给大家看一下里面都是光滑面那理论上我们使用正常的状况下，里面的它的框跟里面油封位置是要有润滑性的不是像那个已经粗糙到已经有刨土进去。我们刚那个状况就是刨土进去在干烧了那就是正常的状况。然后再来就是一颗双面封的轴承尽量就我们通常都是会一次换掉，因为这个都是油封表手一定要换，轴承的话因为这是几百块的东西，不要省了那再来是我们大概会选双面封内侧会封，外侧不封，外侧他们还会可以有机会补一点黄油，然后脏器里面再做一些滋润所以那在轴承万不得已你不换的状况下那我们什么时候一定要换我们会从外框跟内框之间会去摇，左右摇它有理论上他们那个间隙不很小那个正常全新的间隙会很小你会外框跟内框去挤压它它不会晃内框跟外框不能晃但是像这个就是稍微会晃它因为它整个支撑力中轴整个刀管就靠这个轴承在支撑所以说几百块的东西就换掉我们这种东西不用省了
啊。但是，在整个换的过程中，如果最怕的就是说你们去买外汇车，或者说自己买人家的中古车哦，或者是不管哪里买的车啦，你如果这东西细节没看，因为只有花几百块加起来，了不起就1、2千块、2、3千块哈就能搞定的事情。但万一你这个没有预防性的就做掉下来，过去那边总体加起来最严重的状况哈，我们修起来有破万的哈，你没1万以上，你车回不了家。哦，而且也有可能有些东西没有零件，有整个座体啊、外座钢坏的啊，就是掉下来可能钢坏，链条磨损啊、轴座啊、座体全部都坏，哦，那个都是会有发生的事情。所以我们拍这影片是希望大家很多事情，哦，这个都应该要预防性哈去做保养，然后去做检查啊。那整个回复的过程我就不拍了。那小头油封轴承大概就拍到这里啊，因为这个我们还要再做清洁啦，然后才能再装回去啊。大致上接到这里，下一集再跟大家讲大头轴油封怎么换。